热的却先变冷了，慢热的却停不了，还在沸腾着。看时光任性快跑，随意就转折。慢钝的人啊，为自我折磨。冲动的人向来听不见挽留。这世界大的让你很难不旅游，浪漫让你温柔，也让你最惹人泪流。欢迎香香姐姐，谢谢我们如玉哥的繁花似锦。妈呀，胳膊酸了，就该锻炼一下我的腿部了，来回酸。